因为一名42岁将军澳居民昨天由美国返港后初步确诊，在机场验出对新冠病毒呈阳性，并验出 L452R 变异病毒株，他居住的地点被封区强制检测。政府昨天引用预防及控制疾病对若干人士强制检测规例第 599J 章，由昨天下午7点起限制在将军澳日出汉城 2A 期领到二座内的人士需强制检测。今日上午约6点半完成强制检测行动，截至今日的凌晨1点，约1340名居民接受检测，当中没有发现确诊个案。另外，当局今朝早亦进行执法行动，发现有5个人未进行强制检测，遭到罚款和收强制检测令。